谢谢主席哦，时间的关系，是不是可以麻烦请主席请陈部长，那以及法务部、财政部还有交通部的代表都一起上来。好了，一起上来，来。我首先先请教一下那个陈部长，就谢谢部长在今天提出书面的报告，在你书面报告里面有提到说就有关于在国民党他们所提出来的党版当中适用监察法，那请问一下部长按照部长的认定如果按照国民党所提出来的版本，监察院准用监察法的规定调查有关于所谓的争议财产的决定，请问这个决定在法律的性质您认为是什么？因为监察院是在我们五院里面属于这一个比较公正的一个独立。没有了，我现在在问你的是非常具体的问题就麻烦部长针对问题回答。监察院按照监察法对于争议财产的认定，那个认定它的法律性质是什么？也是从行政机关处理业务上当与不当来做行政的认定。所以你说政党如何进行权力救济，这个是什么意思？因为当监察委员如果他们对于他的这个认定政党的本身认为有不同的意见的时候，他是不是可以规范到这个政党，然后政党有申诉的管道？我这样讲好了啦，监察院最后就这个争议财产所做的认定，不服的政党可不可以寻求司法救济？如果可以寻求司法救济的话，请问提的是哪一种诉讼？请部长针对问题回答。我们基本上我们是认为现行的法令由司法机关来处理是比较恰当的。非常好哦，部长，你有没有看过其他民进党所提出来的版本包括时代力量，我们已经提院会，只是还没有送到委员会来，那以后再并案。他把有关于政党财产处理委员会设在行政院下面，请问那个委员会针对于到时候命政党返还财产的那个处分，性质上是什么处分？他也是用行政上来认定。他是不是行政处分？是。那按照这个行政处分，你有没有看过民进党团他们所提出来的各项版本？对于这个行政处分，如果有不服的话，可以寻求什么救济？我没有注意看。可以寻求行政增送的救济。所以我会建议内政部的官员下一次针对不同的法案的版本提出你们法律上面的高见的时候，是不是至少可以把不同的版本看清楚，再来发表评论，会比较适当一点。你如果说今天提的这个书面报告，今天要审理这么多版本条例的草案，这些草案的内容都没有详细的阅读了解，这些草案里面法律的设计以及接下来的司法救济程序，就这样率而提出这样子的书面报告，会不会太草率了一点？我们只提供给各位参考，这个法令的审查以及提案都是贵院的这个权责。好，我进一步请教我部长，你们说在书面的审查报告第五页说，是与法治国家法律不溯及既往原则未尽相符，恐将影响人民对法律的信任。这里所讲的人民指的是谁？就是我们国民，因为一般就是一般的国民嘛。好，那我再进一步具体的问包不包括中国国民党？当然，所有的人都是包括所谓的。所以你的意思是说，就现在立法去追溯不当党产的话，会影响到中国国民党对法律的信任，指的是这个意思吗？不是，我们是讲法律上一般的适用都是发布之日起施行，那么对于要溯及既往，我们觉得要比较严谨的态度。部长，您了不了解在国外的立法例当中，针对真相调查委员会这种组织的设计，如果不溯及既往的话要怎么做？你有看过南非的立法？你有看过德国的立法吗？我不是学法的。所以我再次的建议贵部如果以后要提这种书面报告的话，我是觉得内政部里面有很多很优秀的同仁在报告内容的精致度上可以再进一步细致的话，可能对于本院在讨论相关的法案的时候才会有实质的帮助因为我相信所有的委员都不希望看到这只是一篇作文比赛。
我接下来请财政部的官员麻烦。来，财政部。方委你好。请问国家资产经营管理委员会什么时候停止运作的？他是在1998年，奉行政院函同意运同意。为什么停止运作？因为行政院当时认为是说那时候的一些考量协商处理原则，该处理都已经处理完竣的。所以你指的是说，在国家资产经营管理委员会下面有关于党产处理专案小组，该处理的案子都处理完了，是这样吗？对，当时经过那个许政务委员召开很多次会议，也按照那个处理原则去处理的。今天这里有一份参考资料，第二册大本厚厚的是你们财政部所提出来的，麻烦您翻到哇，这个你们125页，不好意思，可能要麻烦你快一点了，要不然这样子我的时间会不够。先看到总页数，你们有一个交通部追讨中国国民党财产书面报告，交通部在105年3月11号提出的，这个总页码是几页？我不是很清楚。我先直接问你啊，就板桥机事。就板桥机事，交通部追讨出来目前的财产状况，就有关于板桥机事的部分，现在进行的怎么样？这个他是交通部胜诉了，那目前办理可能还是要麻烦交通部来跟各位报告。来，请交通部上来。你们今天提出来的书面报告哦，就板桥机事说，还有1371/752-1地号两笔土地，然后是在出售前已经移转登记给第三人了。就这两笔土地，现在目前追讨的情况怎么样？跟委员报告，因为这个两笔土地，我们因为要看预算的情形，我们是计划原则会在今年会提送。对不起哦，就有关于板桥机事的部分，你们什么时候取得胜诉确定判决？我们是在103年8月。2014年取得胜诉确定判决嘛？是。那到目前为止执行的情况怎么样？我们16笔土地都已经完成国有登记。那刚刚的那两笔土地迟延到现在还没有去进行进一步追讨的理由是什么？跟委员报告，其实应该是说交通部依照当时院里面跟院里面的指示，要诉追的是针对还在中广名下的财产。对，那这两，我现在先跟你确定一件事情了，就是从最高法院的确定判决书，你可以清楚的看得出来说，当初中广取得那两笔，取得那个板桥机事的土地是不法的嘛？对嘛？是。如果合法的话，你们怎么会取得胜诉确定判决？是不法的嘛？你2014年就已经知道不法了，你为什么到现在都还没有开始追讨？跟委员报告，其实那两笔是我们后来针对律师有评估说，因为已经移转善意第三人，所以我们好，现在移转善意第三人是你不可以向善意第三人直接追讨嘛？但是中广卖那两笔土地所得的价款，如果当初土地是不法取得的，是不是不当得利？是。那为什么不追讨？我们没有不追讨，而是说，因为我们每年编的诉讼费用，我们是预计在今年度比较有可能是有相关的。你们是不是现在要开始处理房产了，才开始慌张啊？所以在书面报道才说啊，你们之前不是不讨，只是还没有编预算要编诉讼费用。胜诉判决什么时候就拿到了？到现在还没有积极的采取任何的作为催讨。我再请财政部的官员，刚刚你不是跟我说？你们评估认为国家资产经营管理委员会没有存在的必要，因为该要的都已经要了。现在我已经很具体的举出来有一笔是法院已经确定判决中广不法取得的，交通部到现在连诉讼提都还没有提哦，还没有提的理由是说还没有编预算，还没有编预算要去请律师，这个叫做你刚刚所讲的这个委员会已经没有继续存在的必要了吗？我想当初那个专案小组经过那个谢前院长的提示，由许政务委员召开相关会议讨论，他的处理原则基本上是针对
还没有移转到第三人或被政府征收其他的土地，没有嘛？我刚刚就问一个非常简单的法律问题，那个简单的法律问题是说，移转登记给第三人，如果一开始土地的取得是不法取得的，所买卖的价款是不是不当得利？他刚刚也回答了，是不当得利嘛？那我现在就要追的就是说，行政院马政府在执政了以后，一方面对社会宣示他要归还不当党产，但是他所实际掌控的行政院对于追讨不当党产努力的程度是能放水就放水，这个不是最实际的例子吗？哎，主席不好意思，我时间是不是够啊？那个刚刚动作比较慢，再给你一分钟。好，谢谢。第二个事情哦，是一样哦，再请你刚刚翻到你们交通部所做出来的，刚总编码125页附件四，中国国民党财产取得缘由，板桥基事、花莲基事，你说这是中广接受日治时期台湾放送协会各地的财产，这个是我刚刚所讲的，最高法院判决胜诉确定应该要还的，他把那个时候国防最高委员会把那块土地移给中广，把它认定成是不法。翻过来仁爱路地堡的那块土地一样哦，是中广公司接收日治时期台湾放送协会各地的财产，一样是奉最高国防最高委员会的指示。请问财政部对于地堡的这个财产目前追讨的进度是怎么样？因为当初行政院的处理原则就是说，已经移转出去的话就先不处理了，所以意思就是说，我只要转卖出去变成现金以后，对于现金价款的追讨你们采取的是不处理的态度吗？因为当初那个清查阶段那处理的过程确实是需要那个，没有啦，不要再去移转焦点，我问的问题很具体嘛，如果是不法取得的财产卖给第三人，善意第三人当然保护嘛，但是你所取得的价款是不是不当得利？刚刚也说是了嘛。我现在的问题很具体，就地保这一块的不当得利，目前你们所采取的任何行政作为去追讨具体的进度是什么？提诉了没有？没有。为什么不提诉？因为我们那个阶段性任务已经暂时完成，后续我想我们会没有关系啊。主席不好意思哦，最后20秒，请法务部的上来。那个动作快一点了哈，都站在旁边。政党不当党产处理条例当初2002年是不是法务部提出来的？报告委员是奉行政院指示，我们法务部提出来的。你们现在为什么在网站上面把你们当初法务部所提的草案移除掉了？最主要的理由是说，那目前哈已经那个时空已经转变了哈。所谓时空转变，是因为你们因为现在是马政府的官员，所以不用追讨不当党产这些之前。文官应该要持续所提出来的草案，就可以静悄悄地从法务部的网站移除，想要消灭人民对这件事情的记忆吗？这个是法务部在施政的时候应该有的作为吗？今天还不是一般部会哦，我会特别问，是因为是你们的法务部哦。包括委应该不是这样子的，因为是说，我们讲说91年我们奉行那个指示之后，那提没有关系啊，不好意思哦，因为时间的关系，我不要耽误其他委员的时间啊。我们接下来在审这个法案的过程当中，法务部再慢慢的解释。我要问你们问题还有非常的多。好，谢谢。好，谢谢黄委员。那个交通部哈，在会议结束前，是不是可以把板桥基事那两笔土地嘛？因为你们刚刚有听你讲说要不当得利的部分要诉讼嘛，对不对？那还没诉讼前，是不是你们有没有任何的公文或者是行政程序要求要协商相关不当得利的部分？都没有、啊。跟委员报告，其实应该是说交通部在拿到所有权之后，那其实我们的专案报告里面有说明，我们除了板桥基事还有八里基事，其实我们都已经提所谓的无权占用的这个不当得利。那另外那两笔我们都有签准，是要在106年以前会提送。所以你们都没有任何的要这个不当得利。相关的这个部分跟中广协商都没有、啊？没有，那是我们自己签准的，是。反正你们就直接走诉讼，预定要走诉讼的程序就对了啦哈。好，这个接下来请徐国勇委员来10+2啊，请各位把握一下时间。